晚上好，我还是要播一会儿，因为我这个月的 KPI 好像完不成了，多少还是还没排练呢。是因为我刚刚看了一眼我这个月的 KPI 完不成了，所以我还是想着多少还是播一会儿。你听得见声音吗？听得见声音吗？天哪，我的 iPad 怎么了？好的，听得见就好。谢谢雪碧。妈呀，我今天晚上都不想去练习了，我好累哦。仿佛有电流声，怎么会有电流声呢？怎么有电流声呢？谢谢单推人。我这个不是很好放。你们都听到电流声了吗？还是只有一个人听到电流声了？是一个人的问题还是我的问题？好的，那有电流声的朋友，你调整一下你自己的设备吧。我好的，谢谢九月七。好的，谢谢。我那个后面应该还会再更新一些歌曲的，就是还会更新之前可能的一些音源吧，然后也会发新的翻唱，然后有一首歌你们可以稍微期待那么一下，那首歌是我朋友的原创歌曲，然后他授权给我允许我翻唱，是一首原创曲。是电台？我的直播封面没改过来吗？我的直播封面是电台。哦，写着电台，那不重要。写着电台，那不重要。不给 Q 红了。谢谢风飘丹琪。谢谢小米苏，这个颜色我不知道这个颜色行不行，我只是现在手边没有，感觉这个颜色不适合我。太紫了吧。谢谢虾衣苦，因为我本身的唇色很深。谢谢是少年吗，因为我本身的唇色很深，所以我一般会擦稍微鲜艳一点的口红。不是电台吗？那我现在马上关掉开电台了。谢谢松鼠轮子。脱口秀我不知道，我们的脱口秀是录播，然后今天其实直播间，现在直播间已经出现了今天去看了脱口秀的小伙伴。哇，今天脱口秀好难啊，我都不知道之后怎么讲了。化了妆多浪费，可我待会儿还得去排练呢。
我脸会烂掉。我播到12点过吧，播到12点过，然后要不播到12点半吧。哎，主要是我这个月，我在想 KPI 完不成了，那我就开始摆烂。哇，我跟你们讲，我今天耳钉，我的一个耳钉，一个耳坠是那个云和闪电的。我这边一整个跳掉了，你知道吗？整个掉了，没了，坠儿给我被我跳没了。我才第一次带上公演呢，气死我了，气死我了！我第一次带，然后跳舞不知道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哪个不知道哪个环节甩掉了，我都找不到它。不是太松了，我跟你们讲是什么地方掉了，就是本身是这样一个耳坠，它这个东西不见了，就只剩一个勾勾在我的耳朵上，它这个东西不见了。旧的不去，可我今天才第一次戴它，质量有点差，它也要10几块钱呢，10几块钱的东西质量差，你合适吗？10几块钱的耳坠不应该是这个质量，就战区照下，我好怕被镶在成员的鞋底，你知道吗？什么材质？亚克力的。我去拿个东西吃，我饿了。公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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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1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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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なんかあっという間。1秒で92万円、日本の借金が増えています。おやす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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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是今天钻瓜的小伙伴给的，超可爱的一个，听说很难买到的蛋糕，非常的感谢。其实我不知道它还好吃不好吃。小葡萄，谢谢一个面包。小葡萄。被我弄烂了。谢谢小晨晨。好甜啊，救命。1秒、人はすべてを1秒、人は全てを1秒、脳より早く1秒、一瞬。
好甜啊，太甜了，救命啊！3秒看病病気の時は誰かにそばにいてほしい。4秒本当あんたも妊娠、あの人が結婚。1秒2秒3秒4秒マジで恋する5秒前、そろそろ結婚したいな。子供も欲しいし、でも今の彼氏は劇団員、マジで恋する5秒前。それって恋かな、恋だよね、それって恋だよ、恋なんだ。あなたが持つ時計よりきっと私の方がもっと早い。1秒目覚ましジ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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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タイムリミットアサリゲーもうこんな時間、なんでお母さん起こさなかったんだ。どないやねん、遅れそう、ああ早くしなきゃ、やばいやばいガツやばい。昨日の夜更かし言い訳にして時間に縛られた毎日、眠って起きてその間の時間はどこへ。不能吃这个奶油了，好甜，刮掉了。我要被齁死了。这人是幸运星天。太饿了，饿的就是这样。你有自制力，你的意思是？整个吗？对呀，不然呢？对，噎到了。谢谢一尘不染冯小胖送桃花风铃，谢谢。谢谢桃花风铃。谢谢我，不用谢。只要大家对不对，吃的有点丑啊。
面是因为太甜，所以想快点吃完，吃了会胖。我当然知道吃了会胖啊，但是那又怎样呢？肉又没有长在你的身上。我欠下的肥胖债也不需要你来帮我还。臭豆腐汉堡，什么黑暗料理啊？摩斯说过吃甜的东西有助于思考，真的吗？明天忙吗？明天一般。我又找不着口红了。就先用用这一支颜色深深的。ゆらり揺れる、あたし揺れる、あたしこけるネオンが滲む、足痛い痛い、あたし荷物も気持ちもバラバラ、三股事件、それも一ヶ月前の話、ただし、あたし数百メートル、なんでなんで、なんでこんな遠い、夜飛び越えてついた、ウサギが持ちついた、ピンポン、今夜疲れて、谢谢万圣人入侵企划送的五十一个愿望。好奇怪、啊、这是个颜色好奇怪，颜色好奇怪。谢谢小鱼，好奇怪。嗯，我不是特别喜欢。哇，榜二的头像好可爱啊，是只小狗在跳了。谢谢阿坏送出的权杖，谢谢阿坏。お休みっていうにはまだまだ早い。切割了啊！确实好久没见了，最近是在忙吗？请问。谢谢，没有星星也要许愿。我最近也很忙，但是可能我们忙的方式不一样。谢谢妮可基德曼送的桃花风铃，谢谢。新的一天了，救命！我觉得我今天要熬夜了。你们知道我昨天梦到什么了吗？我昨天梦到什么了？我梦到我穿着羽绒服，我背后有个人把火，就是火把扔到我身上，然后我身上着火了，然后有一个小朋友要救我，然后那个小朋友为了救我解梦怎么说？解梦说的是好的，但我忘了解梦怎么说的。就是你知道这个梦，它是就是它，我看看，是运势好，但是我也解释了，说有人为了救自己丧失自己的生命是什么，好像都不坏，但是就是晚上做这种梦很难受。我
我是昨天还昨天前天做梦，我就是难受的晚上我不敢一个人去上厕所。就很难受，就是当下会很难受，你就心里欠欠的。晚安，好的。你的 ID 怎么叫老谭女友？这个老谭是我知道的那个老谭吗？是的，今天我就是叫什么来着？我确实最近还是挺漂亮的。为什么呢？我最近很纠结，最近就是因为我这个发缝有越分越开了，然后呢我就在想要不要把刘海剪回来，非常的犹豫。然后今天我就去问我们有一个发型师姐姐，我就说我最近很犹豫要不要把刘海剪回来，但是我又很犹豫，因为我有刘海的时候大家只会夸我可爱，大家只会说你好可爱，但是我没有刘海了以后，大家都是夸我漂亮。漂亮和可爱，我当然是选择漂亮了，因为可爱，狗也可以可爱，但是狗能漂亮吗？它不能。你是又站那个灰衣外套，对吧？可爱的要求很低，所有的东西都可以可爱，但是漂亮就不是，不是所有的东西都可以漂亮的。没有，你们夸我可爱我也很开心，只不过漂亮我会更开心，因为就是它的程度不一样。可爱里面有爱，漂亮里面还有光亮呢。说狗可爱没啥，说我可爱是真的可爱，谢谢你。谢谢一个面包。天地双王，咋抢拍了，对不起，咋你小时候可爱看了。下周六，对，下周六真的是从早忙到晚，而且我没看过，我是因为幸运星才知道这首歌的，因为全子方也唱过这首歌。就是有人真的看过这个呀，太刺激就呆。今天的录那个脱口秀会剪出来，就类似于一个小综艺一样。听说啊，这只是听说。多么难。
球タタクンタンみよみよ兄貴スカイゼル変われ変われクランゼル戦う鉄の好昭和。对，这就是很昭和，就是很昭和的。谢谢 someone。呀，这自己就带。很喜欢啊，很喜欢一些昭和曲，还有这种快乐的昭和曲。会传 YY， 会传网易云吗？不会的。漂亮女孩为什么不参加单身通道？每个人都有不同的选择呀。就像我问你，小帅哥，你为什么还不去结婚呢？为什么呢？为什么呢？因为我，你不结婚和我有什么关系？好，难怪我说怎么有被好看到帅气的。沸羊羊，真的吗？沸羊羊，下次你不说了。No No， 该说还是得说啊。彭远，一个。好的，晚安。最近没有表情包，真的吗？只是你们没有把崩图放出来吧。
looking for. 我放哪儿了？我先回他个消息。他找我借东西，但是那个东西我暂时不知道放哪了。要做核酸志愿者啊，真不错，加油。口口一把你娶回家有什么样的条件，努力努力能达到吗？是什么给了你这样的勇气呢？是什么给了你这样的勇气问我这样的问题呢？下を君は一人で歩き始めるんだ。いつか見た夢のように描いてきた長い道。制服と過ぎた日々を今日の思い出にしまい込んで、新しく生まれ変わるその背中を見守ってる。不安そうに無理無く君が無理に微笑んだ時、頬に落ちた涙は大人になるためのピリオド。永遠の桜の木になろう、そう僕はここから解かないよ。もし君が心の道に迷っても愛の場所がわかるようになっている。室の日向の中、クラスメイトと語って未来は、今君が歩き出したその一歩目の先にある。満開の季節だけど君は懐かしい。誰もいない校庭、時に一人帰って卒業したあの日の輝いている君に会えるよ。
私をどこかに忘れないる思い出して桜が咲く季節に僕のことを一本の木を永遠の桜の木になろうそう僕はここから解かないよもし君が心の道に迷っても愛の愛がわかるように立っている谢谢白和叶船和马猴烧酒谢谢蜜灯送的夜蝶，谢谢井上蜜豆里送的九十九的荧光棒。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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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库存的樱花现在还没开吧？现在还没开呢。得再等一个星期吧，我觉得。我的心是弯弯曲曲。好困。Oh, yeah.
是糯米饮品。虽然我说的是填词方，但我脑子里出现的是他的声优。对的，这是武道馆演唱会的版本，应该是武道馆的那个。脑海里就是平野绫，好可爱啊，好喜欢。晚安喽，大家。